这个20公里呢，到那个连外道路那个交接点呢，还要20分钟。然后从交接点呢开到奥万大呢，还有13分钟，差不多还就是要35分钟左右。有人问说这一段路好不好开？这段路其实真的弯下来之后就不好开，有很多蜿蜒的部分，还有上次台风坍塌的部分，像右边这边，因为这一段呢拐来拐去很容易晕车，很多 S 型的部分。旁边是雾社水库。那个是水库哦，上面有一些台风的那个东西还没有清楚，我远远看真的都蛮漂亮的。看到这个牌子，左转，还要12分钟就到了。它这个就是里面的连外道路，湾境区里面就是往风景区走。然后提一下这边的右转的话，它是去武界部落。先生你好，我今天有订有住宿，大名过了售票口3分钟就会到游客中心。木屋区，蝉声真的是整晚没停的。有电视，床就是小小的啦，窗户打开就是枫叶，这边也号称是枫叶山庄。那是柜台跟餐厅，餐厅很大，位置很多，假日也不是问题。然后饭的话是自己要。餐厅外面的夜景，这里小动物蛮多的，尤其是猴子。猴子都不制止。晚上园区的设施都是一样，是灯开着，都没有关，都可以走一走。清晨在蝉声中起床，窗外有枫叶，下个月就会变很红了。今天的早餐。青菜、粥，还有水煮蛋跟豆浆。这边直直走就是仙太池，先直直走到底，先看到樱花步道的牌子。奥万大的3种樱花，雾社樱、山樱花跟8重樱。生态池前面3分钟，它的凉亭左转就是好汉坡。好汉坡步道。从好汉坡步道到奥万大吊桥是比较快一点。开始，这边都是下坡，都是阶梯，456阶的下坡步道啊。好汉坡步道这里有一个赏景屿，奥万大真的很原始呢，我觉得这里不错。哇，这个好汉坡这边有风灾的介绍，哇，那个是陡峭的哎，这个整个上去，现在这个在重建，旁边就做堤防，这个是原本到下面的地，现在已经毁了，因为下面的河道是毁了，它另外开了一条路啊。好汉坡下来这个很漂亮的桥，清水溪桥这边已经建好了，我看左边这边那个风灾。刚刚堵起来，还是刚刚的那个好汉坡下来，就是一路陡下的。看它受损的那个河道，清水溪桥这里，哇，这个是陡峭了，这有点像南横了。他把那个
受损的河道这边，它接起来了。哇，真的不容易呢，真的不容易。清水溪步道通过清水溪跟马古溪下来，这边左边有一个瀑布，瀑布步道它这边都是已经是封闭，可是远远的还是看得到。清水溪桥下面这边下来，哦，就有那个洗手间呢，然后前面就是欣赏瀑布的地方。哇，这个瀑布3层的呢，哦，4层，哇，这个瀑布4层的。1、2、3、4，哦，好漂亮啊！刚盖好了。从刚到现在啊，是不是大家知道？不知道说已经开放了。这里从早上到现在，就是这一条好汉步道到这个瀑布，目前只有我一个游客，真的除了公务人员，只有我一个人而已。其实这里已经开放了，而且瀑布这样走过去就到，哎，好漂亮呢，真的。喝个水好了。啊，这一段是森林步道，这边完了就是要去这边的最大景——澳万大吊桥。后面整个都是蝉声，整个都是溪水。哦，这个原因，这里好多那个鸟飞来飞去哦，然后那个蝉声真的，哦，完全没有停的，在上面。哎，这里左边有一个巨大的石头，大部分都是平的，偶有这种阶梯小坡，不过是蛮平缓的。终于看到另外2个游客，他们已经走上去下来了。这里就是分叉点，如果往这一头就是去赏鸟平台，比较多人走的。那如果说等一下回来的时候可以走这一边，这边就是森林步道，这2边是不一样的。如果说要走到澳万大吊桥一整圈，就是可以这边上去，然后这边下来，或是说这边上去，然后休息的时候在那个澳万大跟赏鸟平台这样下来，然后下去都是综合走这条路。可以看到这个标志就是环状的起点，它这边有写一个赏鸟步道停看厅，这边就是决定要从哪一边环状。啊，原来这赏鸟步道，难怪蝉声那么多。真的，这里真的好香。一个虽然没有标志柑橘，就是这里有一个柑橘的味道，超级香的。通往赏鸟步道这儿有个小径啊，穿过这个小径，3个大点都在前面了。哦，真的超香的，这里真的超级香的。啊，这里有个洗手间呢。啊，这个赏鸟平台。哇，这边可以看到，哇，这次那个山崩的很厉害的，这边看更清楚。哇，壮观呢！这个不容易耶，这个天灾来了，这个其实这边就不好过来了。下面就是溪谷，哇，那个三角形院就在这边，赏鸟平台这边可以看得很清楚，远远看呐，就是溪谷那边其实还有围起来不能下去，这边看就很漂亮了。这间大大间的，这个是鸟的房子吗？怎么那么大？该给鸟住的嘛？咦，好像是呢。疑似给鸟住的房子，这么大，你看比我还要高。这个平台真的是休息的好地方，又凉又有蝉声又有凉亭。接下来去下面一个澳万大吊桥。其实落羽松那个三角形就是在这边看是很清楚的，
平台到阿万大吊桥，再走一个小街。这个平台到上面这个阿万大吊桥，这个阶梯也是会有点小喘的啊，真的。最后一个步阶，如果不喜欢走这么多步阶的哦，刚刚那个赏鸟平台就可以回去了啊。哇，好漂亮啊！那个树林啊，好美哦！啊，这里这么美，原来这里是森林教室。森林教室前面就是传说中的奥万大吊桥。哦，原来在这里啊！啊，这里就是底部终点站奥万大吊桥。这里也做了一个鸟的公寓。哇，这是鸟的公寓哎！啊，这个是阿万大吊桥。哇，前面也好漂亮哦！哦，有点紧张哎。哇，真的是有点紧张。我觉得有点惊险。我走在那个阿万大吊桥上面，我觉得有点惊险。哦，好可怕，有点害怕。哎呦，我有去靠针，可是又好想走过去哦。原来这里看下面那个红树林是最佳的位置，还是要走到这里来。刚刚那个赏鸟平台也可以看得到，但是没有这么近，这里真的很近。下面这边就是了，然后这边是峭壁。这里真的是悬崖峭壁，难怪他刚说心脏不好的人不能走这边，因为有一点惊悚，看我都多紧张。可是我现在很害怕，因为下面就是峭壁，这里只有我一个人，其实我很怕。真的一个人很紧张，真的超紧张的。但是真的很漂亮，真的还是要走过来一下。我都怀疑这么大的吊桥到底是怎么建起来，建在这个地方，真的是走过来啊，这里就是松林区，所以还是要经过阿万大吊桥才可以看到这片最大的森林。不过这个树林在那个桥上那边看过来很漂亮，那边看起来很壮观。在桥的上面，哇，这个建得真好。这里有一个凉亭啊，哇，这个就是这里的制高点跟终点站了。哇，到哪了？真是太漂亮了！啊，这里让你舍不得回家，真的很漂亮哎。这个树林跟山谷，然后包围的这个凉亭，它阶梯把它包起来，所以都有路可以上来耶。哇，这里还算是方便的到达。这个又是落羽松区，这边，然后阿万大吊桥刚刚从那边过来，然后这边就是悬崖峭壁。哦，这里真的是超级漂亮的，真的超级。两头都有摄影机。这个真的要哎，因为我觉得蛮惊悚的这个吊桥。回程走另外一头，那就是两边都会通。刚刚是走赏鸟步道，那我前面现在就走这个森林步道。等一下在清水溪桥那边会有一个交错点。清水溪桥出来之后，就会马上遇到刚刚下坡的好汉坡这边456阶。如果不想走，就走这边右边这边，沿着路走回去就是不同的路了，就不用走好汉坡步道，真比较缓一点。这边是水泥路，红色的这个是他们骑机车的地方，人可以走这边这样上去。看着水泥地那边，接过来这个枫林步道，刚刚看到很多很大的鸟从面前飞过去。然后这边的话，经历过这个步阶。上去就是游客中心，游客中心大概在5分钟。那如果是餐厅住宿那个位置的话，就是在5分钟130公尺，都在隔壁而已。上来就是游客中心跟买东西的地方。